苗栗联合大学八甲校区就位在山坡地上头，四周围风景很优美，但是吃东西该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顺着山路我们往下走，到苗栗中正路品尝在地小吃。小米粉、水晶饺，要加点水饺。好，不用。顾客上门几乎必点的水饺，外皮呈现半透明状，其实这是苗栗的在地早点水晶饺。下水烫熟，捞进碗里，撒上油葱，加上豆瓣辣酱或酱油就能享用。不但能干吃，也能加汤放九层塔提味，做成水晶饺汤。因为以前工作，所以他们都吃这个吃饱来。对，所以他们水晶饺就慢慢的有名在。这间阿兰杰水晶饺早午餐店在苗栗超过60年历史，传承到第三代。水晶饺一份30元，加上炒面、炒米粉等小吃，全部铜板价。除了在地人，也受学生欢迎。下课时间到，小餐车前围满学生跟阵阵白烟，老板烤着豆干、米雪、丸子、天妇罗等串烧小吃。这是什么酱啊？这就是我们客家人独特的韭菜串。不管点了什么好料，每个人一定要在烤串上淋上满满的韭菜蒜，是阿正伯炭烤特制的韭菜蒜头酱油，搭着串烧大口咬下，成了店家的另类招牌。那时候才国中生而已、啊，你国中生？在名人国中的、啊。就开始吃到现在啊。对啊对啊，就连从国中一路吃到中年大叔都会回头品尝青涩记忆中的好味道，还一定要向大家推荐这苗栗与众不同的热狗，也就是欧蕾。用苗栗特殊的叫法，这个叫热狗。学生的美食，还有这间汤包店开店前得手工擀制面皮，用新鲜温体猪包馅料，因为全部手工制作，每天限量200笼。我做的，而且又料多。可能是在地人跟我推荐的。店内墙上“薄”跟“香”两个大字，就代表着老板最重视的特色——皮薄馅香。出笼后铺上满满的葱花姜丝，苗栗学区小吃都只要铜板价就能够品尝，看似简单，却一点也不简单的美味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